么一大早在这里啊？不好意思，我没看到。这么大个人都看不到吗？你眼瞎吗？一大早你们又吵什么？婆婆，你管管你女儿吧，你看她故意泼了我一身水。我不是故意的，弟媳。好了好了，一人少吵一句。你买的什么？等一下，没什么呀。这个项链不是你的嫁妆吗？你怎么骗我们说掉了？我弟开学需要钱，我想把它卖了凑点学费。不行，嫁妆怎么随便可以卖呢？我先帮你保管吧，不够钱找阿辉要吧。都怪你，坏了我的好事。一把年纪都不嫁，再加二眼又碍事。我也不知道会是这样啊，你赶紧去换衣服，一会儿要赶。要你教，还有股味道。又是雪花飘落的季节，我要站前前拥抱父母。喂妈，小英，你弟的10000多块学费什么时候打过来？我现在没有工作，一时也没有那么多钱呐、啊。这马上就要开学了，你不会找婆家给呀、啊？知道了妈，我会想办法的。弟媳，锅里有早餐，你热下跟妈一起吃。我今天出去一下，可能要晚点回来。知道了。我的心已慢慢化成雪。喂，阿飞，你有没有钱呐、啊？我弟那里马上就开学了，你看能不能帮我凑一点啊？我哪有钱啊？一天天就知道往家里送钱，我很忙啊，你自己想办法吧。喂，平哥，你不是说要来收我家丝瓜吗？不是还没长大吗？而且现在行情也不好，你确定卖吗？没关系，我现在急用钱，我现在在菜地，你过来吧。好，那你等我一下。婆婆，吃早餐啦。婆婆，你手上有没有钱啊？可不可以借点给我？我这个老太婆能有什么钱？手里就1000块，不用借的都给你了。谢谢婆婆，等我有了我会还给你的。我知道你是个好媳妇，娘家的事尽力帮了就行了，能力范围外了就让她自己想办法吧。我知道婆婆，但是当初嫁过来我答应供弟弟读书的，其他不够的我自己再想办法吧。小敏，怎么这么突然就想把丝瓜卖了？没办法，现在家里面急用钱。但是现在行情不太好哦，如果你现在卖的话有可能会亏哦。没事，我现在急用钱，全部卖给你吧。那你这里大概有多少斤啊？这里大概可能有7000-8000斤这样子吧。行，既然你决定卖了，那我先给你10000块钱定金，那我明天就叫人过来采咯。好，谢谢。行，那我先回去了。哎，弟媳，怎么今天你做饭啊？有空就做呗。你也辛苦了，赶紧叫婆婆过来一起吃饭吧。那这10000块钱你先拿着，给你弟先去交学费吧。大姑姐，你哪来的钱呐、啊？这是我卖丝瓜的钱，你先拿去吧。这不是还没有长大吗？你就把它卖了，这不是亏死了吗？你拿去退了吧，我另外再想办法吧。哎呀，你拿着，你弟读书要紧。给你就拿着吧，都是一家人。嗯，那好吧，谢谢婆婆，谢谢大姑姐。对不起。
起啊，大姑姐，今天早上对你语气太重了。没事，大家都是一家人，摩擦总是会有的嘛。以后有什么困难，大家一起度过难关就好了。好了好了，一起吃饭了。